学校的那个时代哈，整个脸大不大？很大。什么问题？一直都很大。我一直都很大。风不风光？而且大家都会开我玩笑，就是说啊，不要再哭了，然后一直这样子说你的脸好大，不要再哭了。可是我一直都很乐观啊，就觉得没关系，就是可爱可爱。但是你就演了几年的女主角，真的假的？那么好，因为我大学是文化大学戏剧系嘛，然后四年刚刚好，很幸运，不知道为什么都得到女主角。好丑，这场面太丑了。家暴，有心事被开记者会，被霸凌啊！你是在唱那个《心卡北北》是吧？很像徐佳莹哦。那个时候啊，还因为明星脸的关系，然后有上《康熙来了》哦。然后那个时候就知道汉典哥的，非常喜欢他。好像对。然后那个时候呢，戏剧系有票房压力嘛，每个人至少可能都要卖几十张啊，我就刚好卖了几百张。全系的第二名哦，因为我输给一个惨雕啊，他坐云林啊，整个相亲他包了三台游览车上来，哇，游览车，我单输他而已，但是这种魏小姐，魏小姐上来看，对啊，对啊，哎，没有那个时候应该是号召进香团，而且他们是整个是像阿姑啊、三舅妈、啊，所有亲戚都来游览车啦，哦，厉害的大学的事情不由得你不说，来，学弟你好。大家好，我是和美的学弟，然后当初是因为我们在进来戏剧系的时候就耳闻说有一个学姐很漂亮又很会唱歌，然后就想说哎、欸、好像可以搭讪一下，结果只能变成他的工具人之一。哦哦哦，你不要追他。你在当时你是想要追求他，对不对？就是因为很喜欢听他唱歌，然后就觉得两个都很喜欢唱歌，不然我们就可以一起来比赛一下，结果哎看不上我，就只能你有出手追他吗？对啊，你有动作吗？你谁啦？不行啊，因为那时候他们已经稳定交往很久了，稳交，那是有男友，他只开放征求工具人而已。哦，你啦，你不要乱讲。好，来，那我们来了解一下，好不好？来，噎到鸡腿啊！什么时候噎鸡腿？就是我们在他和美大四的时候，我们一起参加那种世新大学举办那种超大的比赛。然后那时候因为他已经有在上节目了，所以已经有一点名气了，知名度。对，他就想说，哎呀，我大四毕业了，我应该来就是留下一个完美的纪念。他就想找我一起来报名，然后我们就一起组队。报了那个郑中基跟陈慧琳的制造浪漫，然后他就说，哎，我觉得我们戏剧系不能只单纯唱歌啦，我们一定要玩点不一样的。他就看到世新大学旁边的那个自助餐，他说，哎，我去买两只鸡腿。他要我们一边唱歌的时候一边吃鸡腿，然后我们要有巧思，对，他就想说这样子可以，就是哦，感觉好像很 chill 很厉害的感觉，哦，就开始唱了，哦，就男生先唱嘛，变成无人美丽的，这是想炫耀。然后结果换何美在吃鸡腿的时候，他这样子，哦，别的坏子，他直接噎到，然后直接大走。然后他那时候很有名气啊，所以在报道的时候，大家都想跟何美拍照。结果一唱完之后，没有人敢跟他拍照，因为大家觉得好糗哦。我们就变成那个比赛最丢脸的一组。那我到底是谁了啦？然后后来我们唱完歌，对，然后我们那天唱完歌之后，我就很懊悔，我想说怎么办？我们就排的桥段明明不错，但是因为何美是一个很有主见的女生，对，对，所以我就有这个 idea， 我想说应该蛮不错的，结果谁知道我们就被刷下来了，没得名，没有，第一阶段就没有进决赛，就是因为那两只鸡腿，对，超丢脸的，出这什么馊主意，真的是反被聪明，难怪爱哭，是爱哭，他很爱哭吗？他真的爱哭啊，他真的是很爱哭，但是因为我们看他演戏都是觉得说哇，这个学姐好厉害哦，演戏好感动哦，都可以不讲话就落泪了。然后我们大一看他戏，哇，学姐大一在流泪；大二，哇，学姐大二还在哭，好厉害哦。大三觉得说，学姐是不是可以不要再哭了？他爱哭到他，因为那时候有一个在花莲工作的男朋友。这个照片呢是有一次我们在吃饭的时候，然后结果那天是他的生日，但是他男朋友突然有事不能够上来，他就一直哭哭哭哭到旁边的人想说，哎，何美怎么了？他说我男朋友，然后大家很担心说好像翁仙婷，对啊，我说我男朋友不来，只是不能来，靠他，他有事，真的，我真的很爱哭，哎，很爱哭，而且哭到啊，有一次我办自己的生日音乐会嘛，然后因为那时候阿嬷刚去世，然后我爸爸我哥哥我姐姐都在第一排，然后我一唱到某些歌曲的时候，我就哭到不行，然后一直抖这样，然后这个没办法，后来我回去之后，爸爸跟我说，哎，妹妹啊，那个
情绪还是要控管呢，因为观众是来看你唱歌，不是看你哭的。太多，没有啦，超受伤。你要跟他讲，他哭也是表演的一部分啊。哦，对了，对啊，他只是觉得就欢笑嘛，悲伤都有。对，没错，这个没办法。对啊，没办法控制。不过你今天就是运气不好，找这个无情的屎屁王。屎屁王，屎屁王，屎屁王，无情的不是我，无情的是何美。怎么了？就是我们学校大二的时候，体育课要跟外系一起选，结果就有一个外系的学长煞到何美，爱到不行，就被他的那时候的大脸吸引到了，就是没有看过脸那么大又那么漂亮的学长，然后结果他就会上课的时候就会特地绕远路，因为我们的系是在离体育馆最远的，但是那个学长的系其实就在体育馆旁边而已，他就会故意制造那种巧遇，然后就说哎，好巧哦，要不要一起去上课？然后结果就开始陪他走路到买水到买早餐，何美那时候觉得说啊好像还可以啊，但到有一次她居然觉得很烦了，她就请我们一个学长去假扮她男朋友说，你可以不要再靠近我的女朋友了吗？然后那个学长就再也不敢靠近何美了。可是我有跟那个人说不要再跟踪我了，就是不要再跟着我一起去学校。你一开始接受人家，不是啊，我当朋友就好。是早餐也蛮好吃的，嗯，还有吃，还有吃。你利用啦，本来当工具人，没有，真的当工具人。可是我那个时候跟他讲说，我真的有男朋友了，我真的觉得就是我们没有办法走下去。他有表白啦，对，但是我就跟他说我真的没有办法。然后他们也是想说他也太怪了吧，然后下雨天还特地帮你撑伞，也太怪。然后可是我说，可是你们有没有救我啊？哦，屎屁王又是怎么样？屎屁王。大家不要看何美就是好像漂漂亮亮的，然后就是哎好像爱笑，她非常的爱挖鼻屎，又非常的爱放屁。每个人都会啊。对，我觉得这没有关系，你在家自己挖就好了。她很喜欢，因为我们系上有一个交易厅，大家会在那边吃饭，她会吃饭的时候在那边挖鼻屎，然后呢啊你们要吃什么啊，然后就这样一直挖她的鼻屎。然后就有一次有一个学就是我的同学，她的学妹就问说，学姐，就是你这样子挖，就是挖鼻屎，你不怕自己形象不好吗？他就说，为什么要忍？你想挖鼻屎就挖，这是不正常的事情。我告诉你，你就是要有自信，你只有自信，你不要把我名字讲出来。OK， 来，一起来欢迎阿修出来。我怎么找人杀你？太扯了。大学学弟啊，学弟阿修哦，哎，学弟哦，大你追过他？你去想要没有啦，他没有追过啦。他那时候男朋友太帅了啦，在里面我们还不相信，出来我相信你会拒绝他。喂，没有，没有，没有，戏剧性，戏剧性，无关，无关，戏剧性，不错不错，综艺衰了。他有见过他当时男朋友？有，有，有。他们那时候真的很爱晒恩爱。然后男朋友只要一上来，他就说：“我先走了，妹妹。”就大概两天会看不到他，都在家，可不知道做什么事情。对对，你看，想到这个，我要来爆料一件事情。怎样？这是最近发生的事情。有一次他在家对发票，不要，这个要，这个要，这个要。我的，我先找一下我的保镖。就是那时候我们他在对发票，然后那时候他打视讯给我，还有其他的朋友一起在他家。他说：“我跟你讲哦，我待会如果对这张发票对了。”我们就去唱歌，对中，对，对中了，然后结果他真的中了，然后我就说真的假的？那我要换衣服了。然后我说你真的要唱歌吗？他说对，我们去唱歌。然后结果我们那个朋友看那个发票是阿信情趣，他买情趣用品。情趣用品，然后就中奖。自用两相宜啊，他那个面相看起来就是那闽南语讲假形代当，没啦，假形代当啊，没啦，赶快回去，很危险。好，好，好。